哎，我没有眼真的打不到。嗨，大家，今天很奇怪，到底今天要拍什么特辑呢？如果你们看到标题，可能已经知道了。没错，我们现在要来一个全新的节目，就是我们要来去挑战，体验一下在成为各种运动项目的国手之前到底有多困难。所以，我们今天特别来到了这边，就是网球场。那你们一定很好奇，为什么我现在要戴这个墨镜呢？没错，因为我现在眼睛有点肿起来，不好看。所以今天整集节目呢，我就会戴着眼镜，好不好？在室内戴眼镜也没什么奇怪的啊。好，那我们今天就准备来邀请到教练，也就是陈迪教练。嗨，教练 ，Hello， 我是 Jerry， 你好 ，Hello， 大家好，我是陈迪。那我们今天就主要想说要来了解跟探讨一下，到底我成为奥运国手这件事情有多困难，所以我今天想要来挑战一下网球项目。没问题，其实网球教练，网球不困难，很简单。我相信以你的状况，打一天就可以了。是这样吗？一天就可以去奥运了？就可以放弃了。我记得我在大学的时候，其实有上过网球课。然后我那时候的网球啊，其实怎么打都一直在打那种全垒打，因为国小打过棒球，然后怎么打都是这样往上挥，球永远都打不到对面。所以今天可能要交给教练好好磨练一下。好，今天我们也设计几个那个挑战的方式，对，可能几道关卡，嗯，然后看看一下你。没有接触过网球嘛？对。那看看你的攻防到什么地方。首先的话，我这是我的球拍，哇，今天就让你试试看。太荣幸了，这球拍可以这样乱借吗？其实通常现在以我的情况，我这支球拍我将近10年我都是打同款的球拍。哦。那基本上其实球拍，当你熟悉的话，它可能会是在外观上做一个烤漆，它做修改换色。它其实本身它的性质是不一样。了解。其实我也稍微想要介绍一下，其实我的球拍比一般的球拍重，因为它的握把皮是真皮。对。然后它的，如果你看有一个比较妹妹盖，就是说它的上面，对不对？对。有贴铅片。哦。所以这支球拍它的重量是将近340克，其实就是这支球拍是比较重的。啊，所以今天你在挥拍的同时呢，可能会感觉稍微有点吃力。了解 ，OK。那我记得我大学的时候上网球课啊，我那个超短的，就是我们好像那个叫是软式网球的球拍，就是拿起来比较好打，因为可能新手不太会掌控那个拿拍子，所以我们以前拿的拍子很短。我就想说，网球选手明明就很大只，为什么我们这么小？所以加这个铅片是要让它球速或惯性可以更好吗？就是当你的球拍越重，对，那相对你打出去的球子也会比较重。所以像对我来讲，我的打法，其实我也觉得说，当用比较重的球拍比较合适我自己，所以我在球拍上有就所谓的改装，增加一些其他的部分去，就是小 pebble 这样。对。接下来我们要去看球的部分，这是所谓的一般的练习球，对，然后这是小朋友的减压球，所以他在弹的时候，他的弹跳会比较低，我们看一下。哦，所以它就比较回弹效果就比较差，这样。对，所以基本上这个球比较不会乱飞。嗯。所以一般人在打的时候，哇，你很开心，说我找朋友去打球，结果你们很开开心心去，然后却很难过的回来。因为都在捡球。因为都在捡球，非常好。那所以就是说，小朋友或是我们刚出街的时候，其实可以用减压球，对，让这个球不会乱飞，然后再就这个尝试看看。好，那我们等一下先从减压球开始嘛。我们呢？我们挑战就直接从这个开始，直接从这个。对，好。那在开始之前，我们还是要做热身活动。对，我看他们好像已经在准备了，那么我们就先去热身一下。OK。准备。早上刚不要吃饭。还好这些，我平常教课也都有教学生。我们这个的热身就是因为网球嘛，是一个很需要敏捷哦跟反应的一个运动，所以我们一开始做这个绳梯啊，就除了让它达到热身的，也可以比较快速的达到热身啊。像刚刚我们 Jerry 就知道了嘛，我们这样坐下来一会儿大概10分钟，你看他就气喘如牛，而且满身大汗，满身大汗，就是可以达到我们等一下做训练的时候的一个比较快速热身的方式。好，我觉得非常有效，我已经有点热开了。教练，我刚跟他们热身就已经半死不活了，很累呢。我们今天就休息吧。不要啦，
我们那个今天目标是要来挑战成为奥运国手，所以我再坚持一下好了。非常好，运动家精神。这支球拍给你试试看，就交给我了。对，我们第一集测试，对不对？对，我们也不剪片，好，直接挑战。OK， 所以也不是说用接的。好，那第一个对不对？我们球拍对这个球向上拍十个，连续打十下这样。对，好，我好像感觉可以哦。所以换我挑战，换你挑战。OK， 第一集，二三四五。哎，果然是奇才啊！觉得还可以吗？不错不错，好像有点天赋。我觉得你可以去参加奥运的。真的这么快过了？你刚刚叫我回家，现在就叫我说可以去参加奥运。如果今天五个测试能过，我觉得你今天就通过，就有机会，就有机会，就有机会。那我们继续下一阶级。OK， 那我们下一个就是说，你可不可以连续打十颗球？连续打十颗？对，我会拿一篮球。好，我丢给你，你有办法做到连续打十颗，那第一阶级就过了。好，接下来你要连续打十颗球都过网，都哦不能过网。对 ，Are you ready? OK。一，现在我们到了第三集。好，第三集对不对？你要跟我去对打。哦，对打。我会在网子的另外一边。好。我们连续对打，我们要对打十颗球就算通过。所以就是我打给你打回来十次。对，哇塞，好像很有难度。是，我们试试看。好，没问题。Okay。 十 ，OK， 通过，太棒了！我还以为我会挂网。感觉怎么样？哦，真爽。我感觉我已经到那个亚运等级，真的哈、哦，亚运觉得还不错。啊，一个没问题，再来第一颗就十五，所以我可以再大力一点。对，边打边调整。好，接下来截击哦。好，你再往前直接对打。哎，三。四，很好。不错。哦，好累啊。不错的。好球，一，还不错，你蛮有天分的。好难哦，这算是过得有点勉强，踩在边缘，对，刚好及格。但是我也想让你去体会到，在下一集第五集的困难，第五集的困难好之后，你就可以去上手去打网球。但对我而言，其实你已经做得非常非常好。太棒了，感谢那个教练。这样不嫌弃的，这样让我就是跳级。那我们第五集是更难吗？难度更高。OK， 好，来开始哦。很好。啊！我要一左一右，你要把球打回来给我。中间。对。OK。好累，还不错。接下来，对不对？你要发球，对，过网。我打给你，你要做截击这个动作。好，来这边试试看。教练好难哦，我刚刚失误了好多哎。
其实我觉得你已经做得非常非常好。那其实刚左卫这个五级的一个测试，对不对？对。然后其实，在小朋友出街，他开始碰，可能第一次来打，他只能一，顶多二。嗯。但是其实你第一次打，你已经过到四了。其实对我来讲是一个非常非常有天分的一个选手，所以我目前已经就是从亚运级就停留，进不了了，没有办法再继续往前。其实已经做得非常好。啊，刚刚是一个的体会，那你的感觉怎么样？我觉得其实很有难度啦，因为我说真的没有练太多基本功，我刚刚都是有点乱打，就是用可能羽毛球的动作啊或什么，所以我常常脚步会有点错乱，就是我杀完要去往前的时候被人跑过头。或是我的球啊，跟那个抛的高度跟打的时机点，其实有点抓不太准。我想是说，还好你有田径的这个资质，所以你学得很快。对，啊，只是说欠栽培。哦，原来是这样。对，所以我现在24岁，现在开始练还来得及吗？只要有一口气在，都一定来得及。还有机会。有。好，没问题。太感谢今天教练的指导，我觉得受益良多。那我们等一下就来 PK 一下吧。OK， 好，没问题。我觉得刚 Jerry 其实他真的是做得不错，其实第一次接触网球，他不只可以控制得蛮不错的，由上由下，甚至在对打情况下其实都做得蛮好。如果他过去的话，从小有经过系统的训练的话，我相信他的网球成就一定不止这样子。我觉得刚刚的4到5个那个阶级考试啊，我对我来讲，我真的觉得好像练体育、练田径是一个运动之母，因为我觉得我刚考到3、4级都还 OK， 但到技术层面，我觉得就比较缺乏。如果再给我多练个2、3天，我觉得可能教练可能也不是我的对手。开玩笑，开玩笑。好了，那我们等一下最终目标，希望可以跟教练 PK 到，感受一下那个奥运级的球速到底可以多快。你准备好了吗？那有什么问题？请你等一下，不要手下留情。好，我们按照网球正常的比赛方式，我们今天有请裁判，然后他投那个硬币，然后看谁选择先发球、先接球。好，我们有请裁判，待会裁判往上一抛，他选择，然后你看你要人头还是石原。OK， 好 ，Ready， Go。好，我是人头。人头，人头。好，那就让你先发。OK， 那我们比赛开始。没问题。好，哇，太快了吧！我没有眼，真的打不到。哇，这个没有眼出，我那个球连碰都碰不到，教练不行啊，我这样。连打回去的机会都没有，真的太难了。其实我觉得 Jerry 你真的很不容易，你能想要去尝试，其实已经很不简单。那你觉得你今天这样一路上从经过五个测试嘛？对。然后也跟着所谓的训练，然后甚至接到比赛，你觉得你今天得到什么？其实我一开始在训练的时候，我觉得我好像因为本身有点运动底子，觉得好像上手很快，就是学习能力还 OK。但实际在训练中做到的跟比赛其实很不一样，因为训练大部分教练喂球就是比较慢，比较适合你打希望打到的这个点，但是其实真正开始的时候我是完全回不了球，就教练球过来，哇，那跟打棒球那个球速可能140、150一样，就是看得到球要挥棒落空这样，所以我刚最后就只有打到一个擦棒球。那我觉得其实对我来讲有机会打到这么高球速，虽然教练可能还没发全力，但我觉得已经很值得体验，因为一般根本没有机会打到这种球，对啊。其实 Jerry， 我觉得今天很荣幸你来我们这个球队。那其实我觉得你有运动的底子，那其实你今天已经能达到，比如说我们有一个1、2、3、4级的一个测试。对。其实你在做这个测试，其实你已经达到一个很高的标准。对一个没有碰网球的人来讲，去接触其实已经很不容易。对。那甚至你也体会到我们在做训练的时候，那个汗是这样飙，很辛苦。对。然后心率它是很高，其实很喘。对。其实就是一个运动员，你在平时训练的时候有很多的辛苦。没错。最后在比赛的时候，其实你只差我一点点而已。是吗？一点点而已。所以我其实还是有机会可以去参加奥运的。继续努力。继续努力。继续努力。好，我们先还没放弃，好不好？未来搞不好有一天我就持续练一练。那个以后你就在体育新闻上看到我，对对对，但可能是去采访。
那其实最后我们也是很感谢，就是 Jerry 还有你的团队，你来特地就是来到基隆这个地方。对。那也看到我们基隆正在做网球的一个发展。对。那我们这边的小朋友其实都是，五岁六岁从一年级很小就开始打，一年级开始慢慢去做一个培养。嗯。那我也很感谢，就是像基隆市政府，然后我们有一个这样的环境、这样的场地，让我们这边小朋友有一个遮风雨晒的地方，然后其实小朋友可以安心的一个一连接的训练成长。对啊，其实我刚刚来之前我还很担心说，哎、欸，下雨怎么办？没想到也有室内场地，就超棒。因为其实我们学校室内场地一般没有开放，就是户外有比较容易有开放，所以我想说哈，基隆一直下雨，那我们来到底可不可以拍成？还好我们这有一个很棒的场地，对啊，很感谢就是陈迪教练今天这样教我一整天，让我从完全不会打，哎、欸。倒好像可以稍微上场演一下，但还是打不到球。其实已经很不容易，我们当然随时都很欢迎你们来。没问题，欢迎就是各个地方的网球有兴趣的人都很欢迎线上那个做一个提问题，甚至做交流都没问题。好啊，那我们再把教练的联络资讯放在我们下面。所以如果大家对于网球非常有热忱的话，或许你也住在基隆，可以跟教练询问这样，或许他可以给你一个一日特训，好不好？OK， 好，谢谢，感谢教练。好，那我们接下来就继续去挑战下一项运动吧。既然网球挑战距离有点远，没关系，那我们就去挑战下一个运动项目。Okay. 我是泽瑞教练，谢谢。好，那我们就下一集见，拜拜。Hello， 大家好，我是网球选手陈迪。那其实我很荣幸是说，从2003年到至2018年，有将近15年的时间代表台湾，然后去参加比赛。台威斯杯、亚运，然后国家队的一些大大小小比赛，其实我也都在其中。那其实今天也很欢迎，很开心 ，Jerry 来到我们这个场地。那当我其实退役之后，于是开始也是把基隆的网球去做一个发展的一个项目。那其实就像刚刚大家所看的，其实球队现在也是越来越好，甚至我们有目前男生女生的12岁全国第一。那我们的想法就是，网球是从基层开始训练的。对。